虚狗老弟炼制的还魂丹药不行啊！哎呦，哎，虚狗老弟好丹药，以他的脾性，准是又在哪个丹炉前摇扇子。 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啊！老夫没剩几口气了哟！哎呦，疼啊，疼啊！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疼啊，疼啊！
道祖慈悲，好汉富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，他的脾气我再熟悉不过。这老龙神力仍在，就是馋我的丹了，拿去给他便是。阴阳生五行，五行运一性，一性病一桃花，一行立一乾坤。天地万物皆炉鼎，唯有上品得我心。内敛承担，外敛惩罚。妙哉妙哉，世间真奇不过如此。如此可教，如此可教。得此丹药，便有了开启那宝地的法力。这画中圣境，乃是我等合力打造的世外桃源。猴子既已归位，六丁六甲也当重聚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呵呵呵，小老弟，今日弄点什么？的手艺如何？现在我等兄弟姊妹往来无碍了。哎，莫小瞧了我等，这一路的艰难险阻，若是无我等相助，你怕是也难走到头。此地轻易不迎外人，老夫是看你有缘，这才带你进来。正所谓好土出好苗，好苗结好果。余生在此安身，叫我以后如何？闲话少提，我没兴趣。既然来了，
我便帮你把那身破铜烂铁换换。不可。
又来了。刀打好了，手痒得很，正愁没人来试。话说前头，我这刀铜浇铁铸，擦着碰着，概不负责。就是。